上几周介绍了山七如何装修院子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观看。我们用超市闲置的桌子做了素菜木框，可惜好景不长，因为没有在表面做防水防腐措施，经过风吹雨打浇灌，表面已经发霉了。老公想了一个办法，请看视频吧。我们去装修公司买了2捆竹子，1.8米才17块9毛9，正好可以切成3段。我们木框的高度正好60公分。我们买了2捆才36块。怎样给它切成3段呢？很简单，用这种花园剪刀将竹篮剪成3段。老公已经开始用黑色的底漆刷木框了，这个油漆味道比较重，掉在地砖上很难洗干净，所以要用很厚的硬纸板垫着，以防弄脏了地砖。老公给我们看一下，你用的是什么牌子的油漆？我们生活在澳洲，所以这些都是在澳洲油漆店买的。涂完了油漆，等它干燥1个晚上以后，就可以贴竹篮了。那么怎么贴竹篮呢？继续看下去吧。经过1个晚上，黑油漆已经很干燥了。老公把竹篮开始用木箱打钉机，很快就将竹栏杆安装上去了。看一下效果吧，感觉是不是挺不错的呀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之前之后的图片对照吧。哈哈，感觉回到大自然了。很快一个竹篱笆的院子就这么装修好了，感觉上很开心，很舒服，很美观。谢谢老公。这是一个小短视频，声音很像我爸，我爸也喜欢装修，就放在视频最后吧。